17日中午12:55，新北市新店区永业路81巷38号一栋5层建筑发生火警，起火点位于1楼厨房。新北市消防局接获通报后，迅速派遣第4大队人员前往现场进行抢救。火势于下午1:10获得控制，并于1:14完全扑灭，燃烧面积约25平方公尺，所幸无人受伤。根据消防局的说明，事发当时并无人进行烹饪或使用明火，因此初步研判可能是电器短路或其他原因导致，但详细起火原因仍需进一步调查厘清。为安全起见，警消预防性疏散了楼上18名住户，未发现有人员受困或其他意外。大家对这件事有什么看法，都欢迎留言讨论。感谢收看 Main News， 每天给你最新最好料新闻报道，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按赞分享，开启小铃铛。
如果你也想成为下一位爆红创作者，请打开下方资讯栏连结，一起来投稿吧。